新秀物，新花零钱小金莲。唉，小姐真系行得慢嘅，小姐。小姐又来呀！哎呀，我已经在妆前再拜，点解你仲背转娇躯遮住块面，低头不语啊？小姐又来，难归宿内，自负千金之躯。寂寞荒原，迷不见陌生之客，放彼此素昧生平，我又灵何不以善礼遮面？哎呀，小姐啊，你睇下你嗰把扇递得咁高，只系遮住你嘅花钳翠盒啫。其实你玲珑嘅俏眼啊，在扇缝中早已对我暗把情全啦。小姐，你望住个莲藕堂咁出神，不如回转身望下我咧。边个替你得啊？我不过替点睡蜻蜓沉醉在银堂陶艳之嘛。山雨未来，又哪有蜻蜓点睡呢？啊，你梗系玉借池中镜，反映你身后呢一位美少年啊咧。秀才赞叹声，小姐。其实佳人应有节贵之夫，淑女又宁无乱凤之配呢？点解你对我仲要诸多回避呀、啊？更不回避又有何话说？哎呀，好啦好啦，小姐正正式式同我讲说话啦。小姐，我适才在园中接得垂杨半枝，素知小姐博通书史，能否以师弟留线呢？如此说，丽娘献丑上。古道闻中传，斜阳困万烟，但愁轻赠别。才高啊！秀才过招，小姐才高。则为你如花美眷，似水呀、啊、流年，谁向有？你莫凭手话欠了良缘，
你卓若栏杆不倚偏啊！初啊初相见，你几度回真收眼线？吹就话偷烟，半响无言，栽在红梅呀树下，背囊前。哎呀，那和音有花蕊。卓若栏呢边，靠近着和山石峦，穿过了丝丝夜水啊流，踏遍了野马烟，花千不在梅啊边。在柳边，忽那柳，忽的花，荼蘼爱意，边丝，醉。